哎，前面一句是啥来着？你猜我今天喝的什么果汁？啊，你们猜我今天喝的什么果汁？猜吧先。你们猜我今天喝的什么果汁？没有，你猜。百香果、果粒橙、抹茶、苹果汁、石榴汁。想你了，铁汁。一整个土到。请问有没有被吐到，朋友们？还猜啥呢？这都过去了，这坎儿。孔雀咳嗽。啊，对对对，我们的工作人员真的是曾经在土圈待过。那个，你们知道孔雀怎么咳嗽吗？哦天哪，我自己都感觉把这话说出来。你们知道孔雀怎么咳嗽吗？咋没人说话呢？哦，有人说话，咳咳咳，咳咳。孔雀咳嗽。哦，获得了人气榜奖励，咋这有钱拿吗？这个有人气奖励。孔雀咳嗽就是这样。这不是孔雀吗？哎，啊，这不是孔雀吗？孔雀咳嗽，救命！晚上好，朋友们。